1893年，可以說是西屋與 Tesla 直上高峰，令全世界認識其偉大成就嘅一年。為慶祝哥倫布發現新大陸400週年，而喺芝加哥舉辦了一次大型展覽會，其中有全球46個國家超過200個展商參與，其鼎盛及困難程度可以說是前無古人。西屋利用 Tesla 發電機系統的多樣性，完全支援了全個博覽會所有建築及一切相關的電力供應，無論是交流電使用或變壓至直流電系統，上至重型建築摩天輪，下至長距離自動行人路，都能一概提供足夠電力去運作。從參觀者到展商皆得到一致口碑，讚揚其電力的穩定性，其多樣性的電力方案，展現出系統對電力傳輸不受距離限制及輸出功率多少的影響。博覽會期間其系統產生嘅電量，更係整個芝加哥其餘地區使用所需能源嘅3倍。長達前後1年的展期證實交流電喺安全性、廣泛性、持久性應用都達到成功的效果。除提供電力之外，Tesla 更設置了一個大型裝置，是利用高頻去傳輸電力，喺無線嘅情況下向廣域佈置嘅16萬個獨立輪光燈同時着燈，那畫面有如繁星一樣耀目，更令在場人士喜出望外。除此之外，還有令 Tesla 步向成功嘅成名作品，與主題切合嘅哥倫布之蛋一同展出。而喺博覽會上使用嘅 Tesla 多項系統嘅成功，更令西屋公司被選中成為尼加拉瓜大瀑布水力發電系統繼承辦商，這是歷史上首次大規模使用交流電，並得到世界上商界政權認同交流電才是主流及能全面使用的一次示範，更標誌着電流戰爭中交流電戰勝愛迪生的直流電的終局。